龙鳞章的美感带给我们一种，其实是重新审视阅读、审视书籍、审视感受这种纸张魅力的一个过程。当我们自己很安静的时候，一个很美的空间、很静谧的地方，轻轻地打开这个手绢，把它拿出来，放到一个很幽静的案子上面，我们一点点地去滑动龙鳞章，让它轻轻地展现一个叶子一页的飞的，发现它是跳出来的。这样的一个阅读过程是一个心灵深层次的对话的过程。我们讲阅读是跟作者对话、跟设计师对话、跟制作者、手工艺者对话的过程。在这个时候，我们是身临其境地走到了这些创作者的里面去，深入的交流。这种交流不单单是文字传递给我的魅力，是一种身临其境的感受力。所以把这卷书打开的时候，更像是一个舞台剧。而这个舞台剧，我不是一个站在外面的观者，我是一个参演这个舞台剧的一员。